没说你先上着班，一边上着班一边干。我上班不对，对我来说不对，以我的心灵素质不对。摔，都摔。这个喋喋不休、对父母出言不逊的人叫陈静，33岁的年纪，本应该嫁人为妻，有一份正当稳定的工作，可她毕业找了几份工作失败后，就一直蜗居在家啃老，一直吃父母的、用父母的，甚至对母亲出言不逊，生了我就得养我。每天吃饭的时间，就是母女之间的大战。养玉，你头边有大那个翅子啥的，没翅子养玉来，家里条件养玉来。我还正说呢，我现在养玉就是为了下一步多打算呢，对吧？可是我每次弄玉的时候，你都讽刺我，还跟我姐告状告状什么呀？啊，有那么些东西呢，都这味儿啊！睡可能什么呀？一说话一讲话，立马都行动都能多神了呀。前期准备，特别是自身的那个能力，能动能准备需要多少，你知道吗？你去问问哪个现在成准备10年的，我真准备10年了吗？我不10年的，放屁！类似的争吵几乎每天都在上演。父亲看着母女间的争吵，实在是沉不住气，他指责女儿光会说大话，如果是真的想做好一件事，怎么可能10年的时间还不够呢？你还没准备好做个小姑娘去呢，这世上里头你准备当个老师，二年级三年级老师也当不了你，这世上里头你当行政咨询师还当不了你，这世上里头你当个收费员，你收费也当不了，画画也弄不了，啥也弄不了，这是这是当个收费员还不敢当行不行？是不是？我是不敢当吗？我是要说我不敢当的，是你们硬扣这个不敢这个字儿往我身上扣。那你瞅我几个字？我不适合当，我说了适合干啥？你适合画画。我跑了，我跟我说我适合干啥呀？你听我说，你适合画画，在村上我给你跑了一圈，结果不中，结果你说南坡也有，你动弹的吗？你上哪儿动弹的吗？你是电脑差几点？你是琴声哪儿卡几点？你是失信几点？你们纯粹在撒谎，说表面东西。陈静见到父亲也如此责怪自己，他心中的怒火再也压抑不住。让人难以理解的是，33岁的陈静为何啃老啃得这么理直气壮？陈静家里生活在河北省唐山市的一所村庄内，家里有3亩地，没有任何经济来源。如今没有工作的陈静只能和父母整日生活在一起，可父母已年近70，明明到了该退休的年纪，可是为了维持家中的生活开销，平日里还要打一些零工。父亲的心脏不好，有时候天热上不了班，只能依靠母亲一天几十的零工收入，有时候还需要依靠大女儿的补贴。陈静对于父母的辛苦丝毫没有放在眼里，而父母也恨铁不成钢，甚至对女儿有了一丝恨意。陈静说起自己不工作的原因，振振有词：算算，65了，往70数的人了。你算算，吃我们喝的，你算算，你别瞎给硬讲。啃老族里有的是，他说啃老族里有的是，有的是这老族搁住啃老吧。一切都得从大学时期说起，那时候他勤工俭学，去超市当售货员，可他发现自己面对陌生人会紧张的说不出话了，有时候遇到顾客询问，陈静紧张了半天也说不出来。一句话，问一个男的那句话，我打了半天本说不清楚啊，结巴皮结巴还结巴呀，整那个男的砍着我都笑，这是打滚直话都说不清楚。那时候我那心呢，你知道你是啥感觉呗？陈静受到的冷眼与嘲笑，给了他刻骨铭心的打击。大学毕业后，他找到了一份做期货销售的工作，可这个症状并没有消失。这些年来，陈静一直在自我调节，同时他向父母也提出过很多想法。曾经村子口有一家位置绝好的商铺，陈静觉得村里人买东西都是要进城赶集，如果在这里开个超市，肯定会大赚一笔。怎知他的想法得到了母亲的指责。陈静想要创业大干一场，而母亲觉得最重要的是脚踏实地，班都没有上过就要拿钱来投资，这样的风险他们承担不起。其实陈静并不是没有能力，相反他有很多天马行空的想法，可他的想法在务实了一辈子的母亲看来都是无法实现的。特别是父亲，他把希望都寄托在了陈静身上，可他却没有回馈给父亲。当时父亲在粮食单位上班，单位里有明文规定只准生一胎，父亲为了生下陈静被单位开除，回家只能种田干活，
很长时间他都生活在埋怨中。父亲把生陈经得来的处罚归结到陈经的身上，他本以为陈经可以带着他的希望考上一所好的大学，找到一份稳定的工作。可陈经高三读了三年也只考上了大专，毕业之后更是十年没有找到工作，这成了父亲的心病。如今他对女儿失望透顶，来到陈经的房间内，我们发现房间被打扫得一尘不染，物品摆放得整齐有序，这和他咄咄逼人的性格大相径庭。那究竟是什么导致他的性格如此暴躁呢？原来陈经从小到大没有被父母夸奖和鼓励过，父母对他永远是否定和打击，时间久了让他觉得越来越压抑。父母都是老实本分的农民，他们不奢求陈经能干成什么大事，只求他能有一份稳定的工作，所以面对陈经的天马行空，他们不理解也不支持。父母长期以来的指责话语让陈经的心里积攒成了巨大的愤怒，这也是为什么即使毕业十年啃老十年，但面对父母非但没有心存感激，反而对父母出言不逊，振振有词。如今的陈经就像是一头暴怒的狮子，言语激烈，说话冲突。陈经一家人来到心理咨询室，由于说话方式的问题和主持人一开始就发生了口角，最后陈经甚至觉得心理咨询师不够资格，要求他滚出去。都让你说狼嚎是听你的还是听别人的呀？都在听、啊、你今天是来这个求助来了，你还是上这儿来吐槽来了？都有。你妈还没说呢，撒谎就不对，怎么就撒谎了？那是不是客观事实啊？不是，作为一个观察员应该平静看待问题，可是你自己本身都没做到，你上来给我发脾气。我知道我观察不上去了吗？33岁我还拿当孩子哄，我理解你。还有一个，你学了点心理学，你看点东西，你就在这儿，这个不对，你不懂心理学啊？我想让你出去，你不懂心理学。陈经的问题已然很明显，家庭教育的缺失和父母的过多干预让他变得十分的不自信，甚至在刚出学校的时候有社交恐惧症。陈经面对家里人已经没有了爱，有的只是积压已久的愤怒，而母亲自始至终也并不觉得自己做错了。即使在陈经因为掩饰了心理过程的束缚而流泪，他都没有表现出一丝的温情，反倒是一旁的姐姐看着妹妹心理压力巨大而偷偷抹眼泪。最终在心理导师的安排下，母女三人完成了一次挑战，母亲也重新接纳了陈经。陈经的眼睛一直在寻找母亲的眼神，这是他一直以来苦苦寻求的认同感和满足感。光靠一次心理测试和咨询是无法从根源上改变母女俩，但能找到问题的症结所在。希望陈经能和父母好好的相处下去，在小家庭里团结一致对外，才能和谐生活。